大叔很曳。好啦，前舞有3次，第一次做1次，以後做2次同埋結尾1次。嗱，右足前後2步，拎起拍3、4，前後拎起拍4，以上為8拍。前後右轉7查步，雙 1、2、3，以上為16拍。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。嗱，呢個就係前舞嘅節奏，其實唔好快㗎。好啦，第一段右足斜45度角，右足向後踏，1、2點3、4，2、2點3、4，呢度係4拍4拍。前後右轉身2步，退後1、2、3、4，重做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前後轉2步，退2、3、4，以上為第一段。第二段啦，右足點後邊抱頭按2下，1、2，右踏左點，左2、5、6、7、8，以上為第一組。第二組啦，雙掃右腳後環前，雙掃左腳後環前，以上為第二組。第三組前後右轉7查步，左邊環7查，後環前，前後轉嗰時雙手按掌係轉跟住環7查，後環前。好啦，做完第二段有個間奏啊，組嘅 S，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按2、3、4。呢個要聽一聽音樂節奏，都幾快下嘅。OK， 好啦，第三段右足橫7查，雙手打開啊，7、左邊嘅時候微微側起身，拍，以上4拍。轉方向9點，行2步前7查。4邊，第二次啦，7、行2查，7、行2查，7、行2查，以上為第三段。第四段啦，分4個和，1和2和3和4，前面嘅和就係1、2、3、4，起2、3、4，第一組。第二組和1、2、3、4拍，第三組和按，第四組和雙前，基本全部完成啦，冇序啦。第一次前舞1次 1、2、3、4，第二次前舞2次 1、2、3、4、3、4。記住第二段每一次都有個結尾間奏嘅。好啦，結尾啦，前舞1次 ending 點，全舞完成。